美国政府选择贸易投资保护主义，它无法做到既打压别的国家的经济进步，又使得美国社会获益，使得美国的企业和消费者获益。如果对美商品的出口加征关税，主要还会由美国的进口商承担贸易损失。实际上，进口商品的价格如果大幅度的提升，那就意味着美国的通货膨胀率会进一步的加剧，对于美国的消费者会产生极为不利的影响。美国社会公众的福利会大幅度下降。世界贸易组织反对谋求加征关税，那主张自由贸易和公平贸易。美国政府一意孤行的采取逆全球化的做法，采取单边主义的行为，那么对别的国家加征关税、极限打压、脱钩断链，这些做法呢是和世界贸易组织的基本宗旨矛盾的。